我真的好馋，天天在服务区待到底，真的好想你们。你看看我这个样子，哪些像有小三呢？是不？可以作证吗？拿过。师傅，我有点事哈，先挂了，先挂了。你怎么回事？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我给你打电话你都不接，我实在没办法，我找到你家里的电话，是嫂子跟我说你在这儿的。你给你嫂子吧，你给我老婆打电话干什么？她会误会的。不是找不到你吗？我也没办法。老韩，我觉得要不然还是这样吧，你看现在高速全都封了，你哪儿都去不了，不如这样，你就跟我回宁波去，好不好？这样你至少有个落脚的地方啊。梅老板，知道口罩生产方法的人很多，你天天盯着我干嘛呀？他们我都不认识，我只认识你，而且你的技术好。其实来的路上我都想过了，只要你跟我合作，生产出合格的口罩，等将来我公司上市，我给你原始股。看来梅老板是挣着钱了，说话的口气都不一样。我现在还没有，但是我将来一定会赚钱的，你放心。我就问你一句话，那些个口罩，你说寄到湖北去了？我是个湖北人，你看着我的眼睛告诉我，转哪儿去了？我错了，我向你道歉。但是这一次真的，我想你能相信我一次，我真的不是为了赚钱，要不然我也没脸来找你。说实话，现在全国疫情这么肆虐，口罩是第一道防线，全国医疗物资紧缺，有多少个家庭因为缺这第一道防线失去亲人？我相信你也看到了，而且有多少医护工作者，有多少志愿者现在奋不顾身的去支援武汉、支援湖北。我说实话，我看到这些，我是一个民营企业者，我觉得我力所能及的事情，是给他们提供物资，提供医疗物资，提供口罩。我真的没有撒谎，我相信你也能感受到，所以能不能信任我一次？梅老板，你这番话说得很真诚，但是我这个人吧，脾气变。哎，老韩，这样我也能理解你，要不然你帮我看看我的口罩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，好不好？看在我跑了这么远的路上的份上，你看一下可以吗？老韩，老韩，你不能这么自私吧？你这个时候为了我们一点个人的恩怨斤斤计较，你觉得值得吗？你自己看看这些人，哪个都跟你一样，有家无处归。你告诉我，他们哪个不缺口罩？你缺不缺？你家里人缺不缺？朋友缺不缺？同事缺不缺？武汉人缺不缺？湖北人缺不缺？你告诉我，谁不缺口罩？我就不明白为什么找你合作做个口罩这么难。谢谢你愿意跟我合作。谁跟你握手？口罩。这是全自动口罩机生产出来的吧？是的，而且是全新的，我都是按照流程生产的。就是这样，一顿就断。我跟你说，这新机器啊是需要磨合期的，焊接点的压力值不能按照说明书上面的来，尤其现在是冬季，要把压力值尽量调高点才行，但也不能过高哈，要不然它焊接点容易熔断。那怎么办啊？调到多少合适啊？你得找有经验的师傅，不停的试才行，这样才能找到一个最好的压力值。好，那你再帮我看看我的过滤率不合格。
这熔喷布不是你们生产的吧？不是。怎么了？这个货的质量不达标啊！我建议你们换个供应商。还有，别再给我老婆打电话了。上次不是给你开过通行证吗？怎么又要开了？上次开通行证是去金华，是解决技术问题，这次是熔喷布的问题。我也吸取经验教训了，以后绝对不敢随便进货，进货渠道一定要安全可靠。这次啊，我联系到的这个生产熔喷布的厂家，他们生产的熔喷布全国名列前茅。那也不用你自己去拉货呀，让他们把货发来不就完了？他们的厂子在湖北仙桃哎。你要去湖北啊？这不可能的，现在形势这么严峻，你还是联系别的厂家吧。哎呀，房主任，我能联系的都联系了，真的没办法。我想了一下，去仙桃是我唯一能想到最好的方法，而且我还在琢磨，一直这样下去肯定不是个办法。如果我能自主的生产这个熔喷布，我就解决了原材料的问题，不光解决我的厂子的问题，我也可以给周边的厂子解决原材料的问题，这不是一举多得的事情吗？梅爱华，我特别理解你现在的心情。你转产这一路，我也是看着你走过来的。你是把全部身家都压在了上面，我也不忍心看着你心血都白费。哎呀，但是申请进出湖北没你想的那么容易，我只能答应你啊，帮忙试一试，能不能成功我就不知道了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只要您答应试试就行。但材料我都准备好了，就看你的了，小方主任。哎，在这儿干嘛呢？我熟悉熟悉这个车的情况，我好久没开这种车了，别半道上给我抛锚了。下来小心点。通行证下来了啊，今天房主任派人给我送过来了，我想赶紧收拾一下，最晚的话明天我去趟湖北。你知不知道疫情多严重啊？你感染人怎么办？菲菲怎么办？我们叫个司机去，大不了多给点钱。你想得美！这个时候你就是有钱，也没有人愿意给你跑这一趟。你再说了，人家没有家里边人啊，人家万一感染了怎么办？你是给人挣钱的机会呢，还是害人家？没事儿，我自己去。那我跟你一块儿去，这一路1000多公里，我不放心。咱俩去啊，还有个赵远。你不能跟我一块儿去，2个人一块儿去，危险系数太大了。你老老实实在家给我待着。反正这次你得听我的啊，咱俩20多年闺蜜，哪次不是我陪着你走钢丝啊？曼丽，这回你得听我的，你不能这么任性。我们俩一起去了，万一感染上怎么办？你告诉我，厂子交给谁？你告诉我，我一个人去，我感染了，至少你留在这边，你是安全的，你是我压阵脚的人，不许胡闹，留在这儿。别那么肉麻，别那么幼稚。我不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不能被感染，不能有意外。我的房子你也没给我赎过来呢，你还得带着大家赚大钱呢。你听我说，你留在这儿，我才能安心。我答应你，一定把房子赎回来，一定带着你们赚大钱。我答应你，一定平安回来，带你上市。等我。不跟我争抚养权了？真的不争了，我觉得没有意义。我想明白了，再争也就10年，等菲菲18岁了，也没有抚养权这么一说了。曹正义，我承认，
你是个好爸爸。我不是一个合格的好妈妈。我对菲菲没有你对她更尽心。我不争了。哎，你怎么就突然之间想通了呢？麦爱华，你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？这不太像你的做事风格呀。在抚养权这个问题上，我有心魔。我一直觉得菲菲是个女孩子，女孩子跟妈妈会好一些。而且我担心你将来会再找一个。当然，这个担心是多余的，因为你肯定会再找一个。如果你再找一个的话，我想菲菲不是她亲生的，她肯定不会像我这样对菲菲好。可是事实是，我不是个好妈妈。我陪菲菲的时间远没有你陪的多，所以，曹正宇，我觉得菲菲跟你可能比跟我更合适一些。我有的时候真的照顾不了她，有的时候在事业、在工作和菲菲之间，我本能的会选择工作。其实承认这个事情对我来说挺难的，但是就这样吧。你不对，我觉得你的状态不对。麦爱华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啊？我要去湖北，我要去拉货。我不同意你去啊！哎，你得记住，你不仅仅是个厂长，是个老板，你还是菲菲的妈妈。你如果做这样的决定，你是极大的不负责任。你感染上了怎么办？我会做好防护的，你不要那么激动嘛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逞能呢？你还防护呢？你不要命了是不是？你看看，那些得病的人，哪个觉得自己会得病？没有吧？你身体本来就不好，吃不好睡不好的，抵抗力又差，疯了真是。咱俩每次都会这样，你说什么我也不会听，你考虑的也不是我考虑的，我说什么你也不会听，否则咱们不会走到今天。我决定的事情，你再怎么说都没用。你帮我照顾好菲菲，就这样。麦华，你如果这样做，你会后悔的，太不负责任了，你太自私了。不可理喻。你好的照顾我妈妈还有我伢，不心担心我的，我好得很。这些政府都安排好了，我带这些我都过习惯了。哎呀，强了又来了，上回之后就再也没有见过他了。他敢，他要是过来，老子把他气了。行了行了，挂了啊。老韩，我好几天没洗澡了，身上味儿不好闻，我怕你下不去口啊。哎，你这人怎么又来了你？啊，你怎么还老爱偷听人讲话呢？用得着我偷听吗？我站这么远都能听见你说话。你怎么知道我还在这儿？晚餐挺丰富哈。嫂子跟我说的，要不然我怎么知道你还在这儿没走啊？不可能。他刚才还问我，你有没有来找我？对啊，他问你我有没有来找你，就是因为他知道我要来找你。我跟他说了，我答应他，把你送回老家。把我送回家？怎么可能？这高速都封了。通行证我都开好了。你们湖北仙桃是不是有一个中净化工厂？它生产的熔喷布过滤率达到99%，全国前几。你不会是想要去那儿拉布吧？
我肯定是为荣分部去的，但不仅仅是拉布，我也想把你送回去。你不要命了？我跟你说过，做口罩我是认真的，救人我是认真的，这次把你送回去也是认真的。赶紧上车。你不会是要把我骗去宁波吧？说是要送我回家，其实就是想让我来当司机呢。哎呀，你看你，我都开了200公里了，腰都快折了，你替我会儿怎么了？没事，一会儿你累了，我再替你啊。我说梅老板，我看你这趟去拉布，是下了大决心了。我呀不想泼你冷水，你只知道仙桃是生产熔喷布的基地，但是你不知道它周围开了很多口罩厂，很有可能你这次去是白跑一趟。我知道，但是如果我不去的话，就一定拉不回布了。要是这趟你没拉着布啊，就是等于专程送我回家了。其实这2天我也在想这个问题。你说抢布也好，拉布也好，找布也好，都只能解决燃眉之急，不是长久之计。长久之计呢，就是自己生产熔喷布，解决自己的原材料问题。不光解决了自己原材料问题，还能帮周边的口罩厂解决原材料问题。要是真能这样就好了。梅老板，那我就实话实说吧。其实我认识一个好朋友，他是中镜厂里的赵工，是熔喷布方面的专家，之前去我们厂子里指导过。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我可以把他介绍给你。真的？那你介绍给我，太好了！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哎呀，你有这个关系啊？那想想办法，能不能把他弄出来，跟我回宁波？这太好了！哎，我说，你们这些老板，怎么动不动就要弄人呢？你不知道吧？人力资源是非常重要的生产力。香香，你在哪儿呢？香香，我已经没事了，刚从重症转到普通病房了，别担心。没事就好。这些天我一直联系不上你，我都以为你不在了。怎么会呢？我们还没结婚呢。香香，我对不起你，让你吃了这么多苦。说这些干嘛呀？你看我现在不是挺好的，而且医生说了，我年轻，身体底子好，等过段时间肯定能康复。好，等解封了，我第一时间就去接你，我们直接去上海拍婚纱照。你好，同志，
你们是从宁波来的吧？是，我们是从宁波来的。赵工是我爸爸。啊？哦，你好。哦，赵工人呢？他进医院了。啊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他昨天还给我打电话好好的，怎么今天就进医院了？他其实这一段一直都不太舒服，本来以为是重感冒，就在厂子里住着了。可是今天早上确诊感染了，所以厂子也封了。对了，他给你们留一些东西，说你们大老远来一趟，不能白跑一趟。这些都是质量最好的无喷布，你们可以拿回去当样本，自己制作的时候也可以参考一下。谢谢谢谢。啊，对。这是他给你们录的视频，有了这些资料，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做出合格的熔喷布，去保护更多的人。韩工，还有各位宁波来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非常抱歉，病情来的有点突然，这次呢不能跟你们一起回宁波了。现在全国熔喷布紧缺，我听韩工讲，你们那里要生产，但是又不懂技术。我能帮助你们的，就是把我这20年来积攒的所有的经验转交给你们，希望对你们能有所帮助。我这里从材料选择、机器调试以及出厂检测做了很多视频，你们呢回去可以边学习边实践。啊，还有我这几个笔记本里头呢，记录了多年来我在工作中遇到的各种困难的解决方法。希望呢，如果你们遇到的这种困难，能够对你们有所帮助。最后呢，我祝你们工作顺利。如果咱们还能见面的话，我希望那时候疫情已经过去了，我们可以摘下口罩，面对面的聊天。我希望这一天不会太远。嫂子，阿姨，爸爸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们都等到你半天了。给你完整的送过来了啊，人。妈妈，回来了，这一路真是辛苦了。现在小区封了，也没法请你回家里吃饭。不用不用不用那么客气。那个什么，给你们带了箱口罩，给村里人用的，我的一点心意。谢谢啊。那个，有机会阿姨嫂子带着孩子一块到宁波来玩。谢谢你了，姑娘，路上小心呐。好的好的，行好，那我走了啊。梅老板，你车里等我一下。行，那我等一下啊。你刚从外地回来，你到罗县去登记一下，要隔离几天才能回去。妈，再好我不留了，说几句就走。这么刚回来就要走啊？你要去哪些去啊？我要跟梅老板去宁波，做口罩。爸爸，我不要你去外地打工赚钱。过年的时候我攒了好多压岁钱，都给你，你留下来陪我可不可？露露，爸爸这回不是去打工赚钱，你在屋里好好听妈妈的话，不要出去玩。现在外面啊，有一个叫新冠的病毒，爸爸这次课就是消灭它的。等爸爸把病毒消灭了，就带你出去玩，好不好？那么多做口罩的，也不差你一个呀。再说了，妈妈现在一直在做化疗，你就不能在屋里陪下她吗？妈没的事情，你凭这么说，她是心疼你啊，1年都没回家了。我们湖泊现在疫情最严重，我从新闻上看了，全国各地的医疗队
都过来支援我们。要是他们也想到少一个人不少，那就没得人过来了。做口罩是好事情，你放心去吧。屋里的事情呢，不要操心，有妈了。注意安全啊！爸爸，我会听话的，你早点回来。我看不清今夜的星星，我跟你去宁波，我看不见等你生产出合格的口罩之后，我再回家。那我不知道是睡着了还是清醒，我只上车。能看见你的眼睛。我数着失去了的光阴，我念着不想的倒影。这么危险？我想看看记忆里熟悉的风景，却只看见你胸前的姓名。你的眼里有深邃的星空，你的眼里有最美的背影，你的眼睛是我心中的微光，勇敢地将这世界点亮。是什么遮住了你的脸庞？我想看清，我想那是天使的模样。你的眼里有深邃的星空，你的眼里有最美的背影，你的眼睛王主任，校方说了，一定要把这些经验分享给需要的厂子。我把所有的资料、步骤全部发给你了，你看一下好吗？小韩，我刚测完体温36.3度，豆豆，你多少度啊？要乖乖听妈妈的话。先3遍。爸爸想你了，挂了。是天使的模样。随着口罩企业复工复产和企业转产口罩的步伐加快，中国口罩的日产能和日产量连续快速增长，双双突破1亿只。这里就是长安汽车刚刚转产的口罩生产线，并在今天正式实现了量产。早就起来了。据我们了解，我给你这里送宝贝来了现在已经实行了24小时3班倒的工作机制，一条生产线的日产量就达到了75000个。你等等啊，我先看一下。当时疫情发生之后，口罩机已经是成了全国紧缺物资。我们的采购团队，在厂家一直遵守，设备刚组装完之后，我们就直接运回工厂，24小时不停的进行设备调试。怎么样？看到了吗？我们就还有啊，我们生产出来的第一批口罩气象捐给湖北，是小房主任帮忙联系的，你放心吧。全副武装，为的就是保证口罩的质量。一般的口罩，就外面的口罩，可能是需要经过一个灭菌的环节，但是我们的口罩是通过我们的过程的控制，我们整个环境的控制，就达到了医用等级的标准。梅老板，
你那001准备搁哪儿啊001啊，我准备拿一个镜框框起来，放在我的办公桌上，然后呢，边上再放一张我们俩那一次的合影。因为我觉得你是001的功臣啊。那你能把002给我留个纪念吗？行，没问题。你3番5次的来服务站找我，让我感受到这个世界上不管你做什么行业，都没有高低贵贱之分，每个行业都可以发光发热。你知道吗？我女儿跟我视频的时候还说啊，爸，你是我的英雄。你是英雄，敬你。干！哎，梅老板，我想问你啊，现在开始生产口罩了，为什么就不想挣钱的事儿了？我一开始是只想着挣钱的事儿，我甚至觉得这可能是上天给我的一次机会，能够让我咸鱼翻身，彻底的翻牌。其实说实话，我真的觉得我挺狭隘的。我甚至在看到新闻里面说有很多人感染的时候，我还没有警惕，我觉得疫情可能离我还是挺远的。直到我周围有人感染了，直到我员工的家属感染了，我才开始紧张起来，我才开始意识到，这次的疫情是关系到所有人的生命的。我那段时间几乎每天盯在手机上，看新闻，看疫情。我看到那么多志愿者，那么多医护工作者，不顾个人的生死和安危，跑去武汉，跑去湖北。我说实话，我真的特别感动。我觉得我太不应该了。我后来反思，在这场疫情里面，我能做些什么，而不是得到什么。梅老板，疫情结束之后，你有什么打算？这个口罩厂还会开下去吗？我们生产这么多口罩，就是为了将来所有的人不戴口罩。如果疫情结束以后，我的厂子效益还是很好，当然这也很好。但是我现在已经开始着手准备了。我希望将来能够做一些和医疗健康有关的健康产品。我觉得这可能是未来的一个大的趋势。这次的疫情让我有时间好好的思考生命的价值。我第一次觉得，在生命面前，一切的付出和努力都是值得的。你知道，隔离期结束之后，我最想做的一件事是什么吗？什么？我想和你好好的、认认真真的握一次手。您不能光图便宜啊！已经开始做直播了。
亲们，大家好！下面为大家介绍第一款产品，是我们夏季必备的纳米膜冰镇口罩，畅快呼吸一整天，在炎热的夏天也能保持高冷。现在已经上架了，大家快去抢吧！这个呢，我们的原价是6块5，今天的价格是1块9毛9。亲们记得要领券哦，在下面领完券以后1块9毛9，这个口罩就归你了。都在呢，梅老板，好久不见。这个 N95的口罩呢？你说吧，到底找我什么事儿？刚才我们厂的情况我已经跟你介绍的差不多了，那我就不兜圈子了。我来就是想看你有没有多余的订单，能不能匀我们点儿？我们厂工人还等着开工呢。你的难处我理解，可是现在国内疫情控制的不错，口罩的需求量没有之前那么大了。我也知道很多企业都在转产，我呢是扩大了生产线，但是要匀你订单这个事儿，我一时半会儿可能照顾不到。是，国内的疫情是控制得很好，但现在国际上这疫情蔓延的相当厉害，你是看中了国际市场是吧？匀点儿。我实话跟你说，国际的标准和国内的标准它不一样。以我对你现在的了解，你的这个生产线、你的设备，包括你的技术，它跟国外的标准是不匹配的。没关系，我觉得这个我都能在短时间内调整好，但这都是小事儿。其实你找我，我还挺意外的，咱们是不打不相识。这样吧，我也跟你透个底，我觉得未来口罩的需求量会越来越少。其实我已经开始着手研发一些随身的健康包，我觉得这会是一个未来的大趋势，包括护目镜、防护服这些我都会设计。还有呢，最近呢，我有意向关注一些，比如说，睡眠健康的呼吸机，所以相关的这个技术人员啊，包括技术啊，还有这个，设备啊，供货商，我都在联系。如果你真的想跟我做啊，你可以把你的厂子并给我。咱俩真是想一块儿去了。我跟你说，今天我来，我想的最好的结果就是这个。到时候咱们俩能强强联手，我寻思，哎呀，到时候咱做的华东 No.1。华东 No.1。我想的是华北、华南都是 No.1。那边就是啊，还真多。李总，我有个好消息要通知你，咱们今年宁波优秀企业家评选，我们推荐了你。你别谦虚了，你捐了这么多口罩，支援复工复产，这也是我们的骄傲。你就放手干吧。
口罩可以是说这次疫情爆发之后牵动了所有的人，从一开始家家户户缺口罩，到后来还能支持国外，很多人的人心人性都在这个口罩面前被折射出来。我想在你觉得难过的时候，为你唱这首小小的歌。开始。你告诉我，他们哪个不缺口罩？它隔离了病毒，但是我们不希望它隔离了人心。偶尔超负荷，记得还有我一直陪着。不好意思，我再来一条。再来一条吧，我前面也不好。你成为我生命的一部分，没有见过你。它不是平白无故出来的，它是有很多很多的梅爱娃向他们致敬。天会蓝，心愿会有，彩虹来延伸，努力的每一寸，让爱你回温。我们在一起，不就是彼此的家人？要安安稳稳，要完完整整。我们在一起，风风雨雨，笑和泪平分。你的善良，我的责任，合起来就是彼此温暖的家门。我真的很佩服工厂的工人们，他最里面那个至少120度。我刚才问他们怎么坚持下来的，他们说习惯就好了。我觉得太伟大了。同一个地球，同血脉同根。我们在一起，无论多远，熟悉或陌生，相互需要，彼此依靠，手握的幸福每寸都值得感恩。你加上我，在一起，成为我们。导演，再给我一个机会好不好？